我们接下来看一下闪客 E2 的罐头音效录制方法。那其实它录罐头音效是非常简单的，我们只要准备，假如说我们播歌的音乐是用手机去播，那我们就直接手机，你可以用连蓝牙的方式，或是用接线的方式。那如果想要音质好一点的话，我们就用接线的方式。那接线的话，一样就是把它当做是直播的时候，我们把它接在伴奏孔的地方，这边有一个 AUX in。把它接进去，好，这样的话就代表说你这边播的音乐它就会传进来这个机器了嘛。那它只要传进来的声音，它都可以录制进去。那我们要怎么录呢？我们假如说我们这边已经接好，然后我们找一首歌，好，这首歌，那我们已经想好了，大概是1分10秒到1分30秒，我们要把它录进去。那我们就停在这个停格的地方，然后我们就等它。那记得我们一定要接一个耳机，因为你可以方便你去监听。那如果你是要打算把你讲话的声音也一起录进来的话，我们就把麦克风接上去。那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就把麦克风关掉，或是不接也可以。好，我们接一个耳机，这样的话我就可以方便去监听到我自己这边播的音乐的大小声，跟它录过去的声音的顿点到底在什么时候要停。那这边 output 记得要开，这个是录进去大小声，所以你这边开的越大，录的声音录进去就越大声。那你 AUX 开的越大，录过去的声音也会跟着变大声。所以我们先假如说我们把 output 先把它开满，这样录过去的声音就是目前算是比较大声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好，我们这边是10秒，我们已经准备好了。那我们现在要怎么录呢？我们假如说先录在 A 里面，我们就把它长按，长按的时候它会快闪。快闪的时候就是代表说它会清除3个录音，不管你之前有没有录过，它都会要你清除。那清除之后，我们再同时准备1、2、3一起按，这个时候它就会变慢闪。这个慢闪的时候就是在录制的时候，所以这个时候进来的所有声音它都会录进去，都会录到我们的声卡里面。那你如果觉得太小声或是太大声，你可以通过这个 AUX 去把它转大转小。你在录制的时候，你也可以去转大转小，就有些人会这样，类似 Fender 让它变得比较小声，变得比较大声，渐进式的也是可以。好，我们讲好，好到35秒，好到35秒了，我们把它停止，就按一下，它就停住了。那我们就可以把音乐这边先把它暂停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去听一次，按一下，它就会回放你刚刚录的声音。那这个是什么意思？这个的话就是可以让你重复的去循环，就讲说这有罐头音效 A 它播完了，你按循环的话，它就是持续一直播，播到你去按它，它才会停止。所以它这样就会一直重复，一直播它的你刚刚录进去的音乐。那下面这边也是一样，下面这边也是一样可以去做录制，方法也是一样，我们就把它长按。好，长按的时候快闪，快闪完之后你再去点它一下，这个时候它就是慢闪，就是变录制的时候。那你要提前结束，你就按一下它，它就提前结束了。所以你这样再去点它，它就会播你刚刚录进来的声音。OK， 那我们这边有一个 pad， 这就是调整罐头音效的大小声，那全部都是这边全部都可以自行录制。